我们现在在一个教堂里面，很大。我们刚刚逛了一圈菜市场出来，现在这整个很大的都是菜市场。现在在去练舞的路上。Oh, here we are at the theater. Show you this. What? Nice place. 现在在一个 theater 里面，这边的很暗，然后这2层楼，干嘛？跌下来。这也是1层，上面有1层，下面也有1层。所以我们现在在一个 theater 里面，然后很大，后面这有个门，可以去另外一个，可以去到另外一个 place。好，回来。然后呢，前面有一个舞台，看啊、非常大。找了第4家银行，还是不能换钱，所以我们现在去第5家，然后听不懂他们在讲什么。玄子你买了什么 ？Chicken nuggets， 在麦当劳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还没吃。我有薯条，我刚刚薯条吃完了，然后有 yogurt and chocolate milk。哇跟
We're going to Antigua. He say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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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, so I just give him 100, and then he give me back 85. So this is a 15. 嗨，我现在在等他们买东西，所以我就出来，我就在附近的街逛。靠，刚刚前面的人转过来看我，所以我就走到另外一条街来，然后我觉得自己一个人比较好玩。看得到后面的古迹，因为晚上了，所以都关门了。然后现在要往回走，因为我自己一个人，我怕我会迷路。移动一下，因为我们明天要去爬山，所以现在他们在一个市场里面买每天早上的食物。Horsey. Horsey in the back. We're going hiking. 很陡，对不对？ It's harder than I thought, though. To walk up. Video 好了。Yeah. Finally. Finally. Okay, let's go. 这还真值得哈。Right. 有啊有，只是好久以前。
la próxima. Bueno, adiós. 嗨，我们刚刚吃饱，然后现在在这个 square 逛，看一下后面。